镜头转来过来关心台中的成功岭发生意外，这是一个18岁的义务役的阿兵哥，伊使用 T91的步枪，结果呢，唔知是啥物款原因发射了后，造成这个阿兵哥倒兵面规个受伤。病院即马表示，这内底有真侪金属的碎片也卡伫脑部，无法度摕出来，目前该观察。军方又对外说明，讲初步已经排除是枪机械甲弹药的问题，这拢无问题。啊，毋过呢嘛，已经甲现场录影的画面交互检方来调查事故的原因。台中成功岭传出可乘的意外，造成一个18岁细小的士兵面的倒面并大面积受伤，性命的定伤稳定，但是还未脱离危险。军方嘛伫23下晡对外来说明，初步排除是机械还是弹药出问题，才造成这个意外的。那昨天这把枪支射击它发生之后，我们经过联保厂的检查鉴定，枪支是没有破损，弹药是没有破损，所以枪支目前就初步的研判。枪支的机械的问题是排除的。军方指出讲，属机部23处理细小的士兵，日下晡当伫靶场做 T91步枪的例行性训练。迄当阵射击线其他的林兵拢已经完成射击，伊是上尾一个射的，嘛是这支枪的上尾一粒枪子。代志发生了后，枪机红送去鉴定，嘛排除是其他的人无细致去射着伊。神经就像豆腐一样，所以当这些金属碎片在散射的时候，它其实就会对我们的脑神经造成实质上的伤害。病医表示讲，目前的目标就是维持性命正常的稳定，差不多需要2礼拜的观察，已经转移到台北的3总继续来治疗。军事专家是指出讲，T91步枪是目前国军在使用的主要枪机，初步推测并不是枪机本身出问题，但对这种枪敢会当对正兵射击来研判，这个士兵说是倒兵面来受伤，可能还有真侪疑点。这代表他并不是在射击线上所发生的状况，就是不是在我们什么开保险，然后这个正常的使用状况，在不同的姿态之下，然后就不明原因的射击。于今日中午，会同陆军10军团人员进入案发营区现场进行实地勘查，了解射击训练流程、在场人员及使用装备。台中地检署已经指派有职业军人专业背景的检察官来指挥侦办，军方嘛甲现场录影的画面交予检方，另外启动内部的调查，希望会当量早来厘清事故的真相。记者综合报道。